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走进中新社中国焦点面对面，我是中新社记者马帅沙。这10年，中国航天进入创新发展的快车道，从神舟嫦娥到天问星河，中国航天将一些古老的神话变成现实，将浪漫和诗意写入太空，来自中国的足迹逐渐迈向了更远升空。10年来，中国航天事业取得了哪些重要进展？未来将如何与国际合作伙伴开展更多互动？中新社中国焦点面对面邀请到国际宇航联空间运输委员会副主席杨宇光，对此进行权威解读。杨研究员您好。你好。过去这10年，中国航天一直处于创新发展的快车道，在火箭研制、空间站建造、升空探测等方面都取得了重要成就。您认为总体而言，中国航天事业发展呈现出什么样的特点和趋势？以及中国航天为何能取得多样化的丰富成果呢？概括而言呢，目前呢，我们正在从过去的这个跟跑阶段，那么向着并跑的阶段来迈进。那么所以说，这10年呢是非常关键的10年，而且呢，在局部的领域呢，我们甚至达到了这个领跑的这个层级。这10年它是承上启下的10年，为未来我们取得更加辉煌的成就那么奠定了一个非常好的基础。我们回顾一下，我们国家呢在1970年发射了我们的第一颗人造卫星东方红一号，但是在1970年的前一年，1969年，美国已经将人送上了月球。那么可以想象当时的差距是多么的巨大。那么随着我们的这个改革开放的深入，尤其是在这个上个世纪90年代以后以及本世纪的初期，那么就是说我们的航天技术呢取得了长足的发展。应当说呢，从2012年到现在的这10年间，是我们很多的过去的这个布局开花结果的这10年。在2012年啊，我们有了这个神舟9号载人飞行任务，实现了我们国家第一次那么有人驾驶的这个空间飞行器的这个交会对接。那么到了2013年呢，我们的这个嫦娥3号探测器使我们国家成为世界上第三个能够在月面实现软着陆的这个国家。我们的这个第三代的这个北斗导航卫星系统，它成为世界上那么就是又一个具有全球精准的导航定位能力的这样一个系统，而且呢它还有自己的特点，它能够进行短报文的通信，这个是其他国家的全球性导航系统都没有的这个功能。那么在这个期间呢，我们还取得了这个你包括嫦娥5号的这个采样返回啊，取得了1700多克的这个样本，它比前苏联3次采样返回的总和还要多5倍。它又实现了世界上第一次那么在这个月球轨道的无人自主的这个交会对接，这是其他国家没有做过的。我们觉得呢，这10年我们之所以能够取得这么多的成果啊，其实呢，一方面是和我们长期的这种奋斗和积累有关系，另一方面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因，也就是我们的这个航天领域啊，航天项目它的这个长期规划制定是比较合理的。因为我们对标一下国外呢，就是它的这个起步比我们早，那么基础比我们好，它的这个基础工业呀，这个基础的科研水平啊，这个都在我们之上。但是呢，它有的时候呢，就是因为一些这个决策上的这个不确定性，它的计划总是来回的反复，导致了浪费了很多的资金，浪费了很多的资源和浪费了很多的时间。而我们呢，在这个过程中基本上没有出现这个大的失误和反复，所以说呢，我想呢，这也是我们这10年能够快速发展的非常重要的原因。好，谢谢杨研究员。您刚刚也提到了很多中国的航天成就，那如今中国的航天技术应用已经进入人们日常生活的方方面面了，比如航天育种、气象预报、卫星导航。那目前中国航天技术成果转化效果如何？它是如何改变我们的日常生活的？国外已经开始商业太空旅行，太空旅行对我们来说遥远吗？刚才我们谈了很多的这个载人航天、深空探测、探月以及空间科学等等方面的这些成果。那么这些成果呢，对于就是反映一个国家的这个航天能力，反映一个国家的技术水平，是有很重要的这个标志性和代表性的这个意义的。而你刚才提到的，恰恰是这个我们整个航天领域的另一个方面，就是直接服务于我们国计民生的那么这些卫星领域。那么从我们国家1970年发射第一颗人造卫星开始，我们呢其实就将我们的重点放在了这个应用卫星领域。那么这些卫星呢，经过这么多年的发展，我们呢其实已经从过去的以重点验证和掌握关键技术的阶段啊，这个转变到了目前我们从既掌握关键技术而且呢又注重它的应用，或者说提高它的效益这样的阶段。而其实呢，我们普通这个日常生活中可能不那么直接看到的，那国家呢还发射了这些海洋卫星、
减灾卫星，还有你提到的这个气象卫星，那么他们呢，其实呢，并不是以这个商业上盈利为目的的。而这些卫星呢，但是每天呢，都可以为我们的这个国家、我们的这个国民经济呢，提供非常重要的这个信息保障和支撑啊。你比如说啊，最近刚发生地震，那么就是说现在呢，就是我们调用了很多的这个对地观测卫星，对这个地震的灾区进行成像。你要定期对这个灾区的这个卫星照片进行及时的更新，这样的话呢，这个决策者啊，这个救灾的指挥部才能够及时的掌握这个灾区的最新的情况。我们过去和巴西联合研制的这个中巴联合资源卫星，这个亚马逊河领域的这个渔民，他都会利用我们这颗资源卫星的这些照片，就是获得他的这个对他这个捕鱼等等有用的这些信息。所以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呢就是说，关键技术我们也就是说掌握的越来越多，越来越全面。而我们的这些已经掌握的技术呢，它的这些应用也是遍地开花。开展太空旅游，那么其实呢，无论是对于轨道太空旅游还是亚轨道太空旅游，从技术的角度，我们其实已经都具备了。但是这里面牵涉到一些复杂的问题，一个呢是整个的这个发射的这或者说整个的飞行活动的安全问题，一个是人身安全的问题。那么这里面其实都存在这个安全的这个问题。那么就说你这个不能造成第三方的损失，乘客的安全性更是不得了的一件事儿。到目前为止，包括国外，包括我们国内，那么轨道太空旅游呢，它的成本依然是非常高。就这些问题呢，其实呢，从法律层面和操作层面还有很多的工作需要做。但是呢，我相信，对我们国家来说呢，这也是一个非常有希望的，这个前景非常光明的这样一个市场。在载人航天工程立项30周年之际，中国空间站将在年底前建成。相比国际空间站，中国空间站有何特色？中国空间站进入运营阶段以后，将对中国航天国际合作带来哪些影响呢？整个人类的空间站呢，已经发展了4代。那么我们的空间站呢，这个天宫空间站，那么它的这个第一阶段建成以后呢，它是由这个天河一号核心舱、问天和梦天试验舱这两个试验舱一共3个舱组成，这三个舱加起来呢60多吨，就是离这个国际空间站400多吨的这规模呢差的非常多。但是它的规模适度啊，但是它的效益非常高。从它的这个设计的基本的架构来说呢，它是属于人类的这个第三代空间站，也是采用了类似于和平号的这种这个积木式的这种结构，模块化的这个设计。但是从它的整个的这个性能和技术水平而言呢，它和国际空间站同属于这个第四代空间站。它的整个的这个供电能力，那么它的这个技术水平，包括它的这个科研机柜的数量，以及我们的这个用于科学研究的这些机柜和科学研究的载荷，那么占整个空间站的这个重量的这个比例等等，都不输于国际空间站。这是我们国家在太空的国家级实验室。同时，那么就是说呢，它也是我们国家这个非常重要的国际合作的平台。那么就是说，目前已经开展了很多的层级的这个国际合作，包括一些联合的这个科学试验项目。现在有一些国外的这个航天员呢，他在自己的社交媒体上说，哎，他要就是根据计划，他要这个到中国的空间站，去访问。在这个之前呢，其实这个德国宇航员Matthias Moria 和这个意大利宇航员这个 Samantha Cristoforetti， 就这两位宇航员呢，已经在这个烟台参加我们的这个这个海上的搜救的训练。所以我们可以看到，未来呢，这个国外的乘组造访，乘坐神舟飞船，那么造访我们的这个天宫空间站，应当说是一个大概率的事件。就这些层级的合作，那么都是我们整个啊，从这个航天大国迈向航天强国的非常重要的一个组成部分。因为根据中国航天活动的白皮书，这个本身这个国际合作呀，它就是我们成为航天强国的一个重要的标志。未来中国空间站将在国运营至少10年，这就意味着需要更多的航天员进入太空。那目前中国航天员队伍建设情况如何呢？我们也知道，航天员可以分为航天驾驶员、航天飞行工程师和载荷专家。那您认为哪一类的外国宇航员最有可能进入中国空间站？实际上呢，从这个我们已经公布的情况来看呢，我们第一批航天员呢和第二批航天员呢都是从这个空军的这个飞行员中这个遴选的。那么第三批的航天员已经有你提到的这个飞行工程师和这个载荷专家、任务专家了。不久的将来，当我们空间站建成以后呢，我们会看到这些这个航天员的这个身影，因为他们是专业的技术人员，所以说呢，我相信在天上呢，他可以做更广泛、更深入的这些科学实验。从这个我们国际合作的情况来看呢，更大的可能性，我相信呢，就是国外的这个科学家、
国外的工程师造访我们的空间站的这个可能性也是非常高的啊，因为就是国外其实它也是分为这几类啊航天员。那么就是说呢，一般来讲呢，就是从安全性的角度，那么一个天地往返的飞行器，无论是航天飞机还是这个载人飞船，一般要求其中有两个人具备飞船的驾驶能力，来保证它的这个飞行的安全。比如说指令长，他可能更多的是从这个飞行员中遴选的。就是另外的这个乘组的成员那就不一定了，有很多呢其实他可能是完全不是飞行员，有些可能是有这个生物学、物理学或者是其他学科的这个工科的这个或者理科的这个硕士或者博士的学位。我相信呢，就是未来呢，我们也希望能够看到中国航天员和这个外国航天员一起在天宫空间站那么进行科学实验的这样的场景。那当下世界主要的航天国家都在积极参与探月热潮，那相比其他国家，中国的探月进展如何，具备哪些优势呢？以及中国提出要建设国际月球科研站，未来中国将如何开展探月的国际合作呢？那么我们国家的整个的探月工程呢，它是这个长期的战略是三个字：探、登、驻。探也就是对月球进行探测和探索，登呢就是载人的登陆月球，那么驻呢就是未来的长期的永久的驻留月球，那么建设这个月球的这个基地啊，这是我们整个长期的这个发展战略。那么之前已经完成的就是从上个世纪末到现在我们已经完成的这个前三期的探月工程呢，它可以概括为三个字：绕、落、回。那么其实呢，就是从这个技术的角度，我们首先要解决就是能够就是说实现我们发射一个航天器，那么就是说它成为一个环绕月球运行的这个卫星啊，这个要求。落呢就是能够在月球表面实现软着陆啊，然后呢回呢就是采样返回。我们的这个探月工程的这个第四期获得了国家的这个正式的批复，那么它呢目前根据已经公布的情况，包括这个嫦娥六号、七号和八号任务。那么嫦娥六号呢，我们计划将把它这个从月球背面采样返回。那如果成功的话，那这将是全人类第一次那么从月球背面那么采回这个月球样本。那根据目前我们公布的这个计划呢，就是我们的这个月球的这个嫦娥七号和八号呢，主要是为未来我们建设月球基地服务，要建设我们的国际月球科研站的基本型。而月球基地的建设呢，又分三步走：勘、建、用。勘就是勘察，对你月球基地我们的选址那么进行实际的这个勘察和考察。哎，考察好了以后，选好了这个地址，我们在这个地方进行建设，之后我们是对它进行应用。那么就是说呢，嫦娥七号，那么它不再是一个采样返回的任务，它将是一次这个落月以后原位进行考察的一个任务。那么这次呢，将会对月球表面进行这个非常全面的这个考察。而嫦娥八号呢，不但还要进行很多的考察，那么同时呢，它还要验证很多的关键技术。而目前呢，我们国家还在进行这个月球的载人探测的这个一些关键技术的准备，比如说这个推力达到400多吨以上的这个大型的液氧煤油这个火箭发动机，以及我们在这个2020年，那么已经就是通过搭载这个长征五号 B 首次发射的新一代载人飞船的试验船。我的好友航天员王亚平呢，也就是这个在接受这个中央媒体采访的时候呢，表达了希望未来能够踏足月球的这样的愿望。天问一号任务呢，在火星上首次留下了中国人的印记，首次通过一次任务完成了火星的绕着巡，也标志着中国在行星探测领域跨入了世界先进行列。那未来您预计中国在火星探测领域还会有哪些精彩表现呢？实际上呢，就是这个又不得不强调，我们呢其实是一个发展中国家。我们的这个空间科学、空间探测呢，我们整体的规模和投入有限，但是我们呢注重的是效率和回报。我们国家的这个航天计划，包括这个我们的这些深空探测计划，是根据我们这个为人类的科学和认知做出贡献，以及我们自己的国计民生和科学技术的发展来制定的航天计划。我们不和任何国家竞争，那么这个竞争是毫无意义的。就包括火星探测、天问一号探测器、绕、落、巡，我们三个都完成，把所有的技术都掌握，这是它高效的地方，而且是使我们国家成为世界上第二个能够在火星表面实现软着陆的这个国家。在火星着陆是整个的这个航天器的着陆技术中最难的，它比在地球上着陆和在这个月球上着陆都要难很多倍。原因在于呢，火星它有大气，有大气就意味着你的航天器在以高速几公里每秒的速度进入它的时候，那这个
高速产生的气动加热你是不能忽略的，你必须采用这个防热盾啊这样的手段来阻止你的航天器被烧坏。但是它的大气密度又不够高，你这个如果光靠降落伞的话，你不可能把航天器安全的软着陆到这个火星的表面。你像这个地球这样的话，这个降落伞就能保证航天器的安全降落，月球只需要单独靠这个，因为它是真空环境，单独靠这个反推火箭就可以了。所以呢，火星的这个着陆它要结合防热盾、降落伞，而且是超音速的降落伞，还有就是这个气囊或者是反推火箭等等这样一些手段的这个组合。那么就是说这种复杂的组合它互相之间的这个搭接衔接也是非常重要的。天问一号探测器第一次就取得了成功，而我们目前规划的这个小行星的这个探测任务它的效率也非常高，包括未来呢我们还要就是进行这个对木星系甚至更远的这个冰巨行星那么进行探测的这个深空探测器。当然这个花的时间就非常长了，它的尺度可能是十几年甚至几十年的这个量级。应当说呢它的这个基础是我们这十年取得的包括探月和包括天文一号取得的这些成果为未来的这个我们更广泛的这个深空探测那么奠定了一个非常好的这个基础。您刚刚提到了小行星探测，那目前已经有其他国家完成了小行星的取样返回，也公布了相关的研究成果。那中国的小行星探测计划有哪些部署呢？还有相比探月探火，小行星探测有何不同呢？小行星的探测呢，其实呢，这个在科学上的价值呢，主要在于就是说呢，因为小行星不像火星、地球、月球这样的大天体。那么像这些大的天体呢，它都受到它的这个地质运动和其他的这个早期的这个比如说火山活动和其他的构造运动的这个影响呢，它太阳系早期的一些痕迹啊就被这个抹掉了。小行星和彗星呢，因为它个头非常小，所以它没有很剧烈的这个地质构造运动。那么就说呢，而且它形成的年代，其实大多数的小行星呢也是形成于这个40多亿年前，也就是和地球的这个寿命是差不多的。所以说呢，小行星被誉为是这个太阳系的这个活化石。那么在这些小行星的表面呢，这个保留着很多太阳系早期存在的一些特征和痕迹。所以我们对小行星探测，我们有个形象的比方，称为就太阳系的考古。而还有一方面的意义呢，就是对于近地小天体的探索呢，其实呢对于这个资源的利用，因为我们知道，那么就是说呢，太空中的很多资源呢，就是说未来是等待我们去开发的，就是对它进行原位的资源利用，这是未来一个非常有希望的领域。当然了，这个还很长远，可能比如说是几十年以后才能够实现，但是目前呢，我们很多的探索活动呢在为未来这个方向在做这个准备。这些年中国航天备受世界关注，中国也一直坚持在平等互利、和平利用、包容发展的基础上深入开展航天国际交流合作。这十年来，中国在航天国际合作方面有何特点，取得了哪些重要国际合作成果？您认为未来中国航天国际合作的重点会是什么呢？国际合作其实是始终贯穿于我们的这个主要的航天活动的。那包括我们的这个目前的这个深空的探测任务，我应该强调，就是我们在阿根廷和智利的深空站，对于我们的确保我们的这个月球探测的这个成功和我们火星探测的这个成功，起到了不可估量的这个非常不可替代的重要的这个作用。那么刚才已经提到了我们在这个在载人航天领域的这个国际合作，这里我就不再赘述了。但是在这个深空探测和空间科学方面呢，我们有很多的这个探测器搭载了国外的这个研制的有效载荷，我相信这是未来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合作模式。那么包括未来呢，就是我们在月球上，那么就是我们的这个我们将来计划在月球南极建设的这个科研站呢，本身它就是一个国际月球科研站。那未来呢，我们也期待有更多的国家能够加入到这个科研站来。那未来呢，我相信呢，就是在这些方面呢，我们应当就是抱着更开放的态度，那么就是更加深入的，那么其实和包括这个过去传统的航天强国、航天大国以及这个第三世界的这个新兴的航天国家，那么进行更多的这个合作和交流。那这样的话呢，能够创造出更多的这个共同点和闪光点来。您认为未来中国如何参与外层空间的科学治理，促进人类外空活动的长期可持续发展呢？这个里面其实涉及到非常多的问题。目前这个其实呢比较现实的一个问题呢是空间碎片的减反，因为我们知道经过的几十年的发展呢，就是在航天的早期呢，因为那个时候航天计划不太成熟，当时人们也没有意识到这个问题，包括这个很多这个已经到寿命的和出现故障的这个卫星已经都滞留在轨道上。
那现在呢，其实人类呢已经更多的意识到这个问题的严重性啊，所以目前呢，国际上也在就是逐步的建立政府间和非政府间的这种碎片减缓的这个机制。作为这个负责任大国，你像现在我们每一次这个重大的航天发射，我们都会公布我们的这个卫星和这个进入这个轨道的这个运载火箭的墨子级，它的这个参数，以及对于运载火箭的墨子级呢，它进行这个陨落的这个监测，以及这个轨道的这个预报、落点的这个预报等等这样一些工作。那么还有一些呢，其实就是一些这个包括规则的制定，因为我们知道，那么空间的这些卫星呢，大多数它都是这个需要这个辐射无线电波的，那这就涉及到一个频率的兼容性和一个相互干扰的问题，就包括这个变轨等等，就是一些航天器的变轨，如果你就是影响了其他国家的航天器了，那你应该通知对方，通知到相关方。那么就是这些方面呢，其实呢需要就是我们在国际上发出声音，那么建立更好的一个协调机制，那避免空间的这些正在工作的这航天器出现这个碰撞的这样的危险，这个我相信也是对各个国家自己负责任的这样一个做法。那未来呢包括这个如何更好的更深入的和平利益运用空间，避免这个空间的这个军事化啊等等，那么这些呢，我相信呢都有很多的工作需要做。那么这个呢，就是也是需要我们的这个在技术方面和其他方面的这个基础，那么这样我们才能够在国际上更好的发挥自己的作用。非常感谢杨宇光研究员的专业解读。各位观众，本期中国焦点面对面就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